又有妖气，还真热闹。朋友，我这里也有两个朋友，要不要介绍给你？不用了，不用了，不用了。把剑扔过来！哦，记住啊！就差那么一点点。大个子不行了，
到你了，小不点儿。求求你不要把我嫁给黑山老妖！求求你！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因为我喜欢小倩。我不能丢下你一个人，我得救。我不会放过你的，去跟